好了，我要下蛋了，我要下蛋。我喜欢吃单面煎的，其实就让它就这个样子，我不会翻过来，推一推，滑一滑。单面煎就好了，还可以吧？我这个蛋，你看很成型啊，虽然有点丑，加点盐吧，撒一点。哎，其实加酱油会更好吃，等会儿加点酱油，不要加盐，加点那个。生鱼片汤，我已经关小了。我关到最小了，把火关至最小。我这不粘锅的，你看都不粘呢。但是加酱油啊，把它变成小的。来吧，再煎一下。香炸了！天哪，我煎的蛋真是太香了吧！对，够这就行了，一顿简单的早餐就够了。来，我们吃个早饭吧，开始，一口解决。